今仔中国军演的影响，交通部是有个今仔日到暗时6点，这飞行机国际线影响到旅客会超过10万个人。因为国内线金门是取消68座机班，马祖是16座机班，影响大约是6000个人。 中国军演毋但伫军事方面真紧张，航班的运作也受到冲击。民航局指出，中国临时发布飞行公告，拜二早起8点到暗时6点，伫台北飞航情报区设7大临时危险区，限制的关度自地表到无极限，真侪条航路拢受到阻挡。有个国际线超过10万的旅客受到影响，国内金门、马祖航班大取消，差不多6000人行程需要调整。我们连续出动多型战机，高强度。 成体系为台岛周边实施空中迫切进兵。央视放出来的画面当中，中国真侪架军机伫南挺咧准备，了后伫台湾周边海空域活动。民航局表示，航管单位会看演习的实际状况，启动流量的管制。国内金门、马祖因为航路完全受到阻挡，已经协调航空公司伫演习结束了后，以加班机营运，包括立营、华信、马祖航线拜二全部取消。金门航线是伫暗时6点进前拢停飞。针对军演带来的影响，外媒路透社也伫街仔头访问台湾民众的感受。就像他们讲，他留岛不留人，他们只是为了他们自己的面子，把台湾化成为他们自己国家的一部分。但是台湾人不这么认为啊，我们是我们，他们是他们，完全海峡两岸互不隶属。 小港机场也提醒，国际线部分目前正常，不过航班离开到位的时间也是可能受到影响。呼吁旅客伫出发进前要注意航空公司的公告，掌握上新的资讯。交通部强调，中国伫1天以来，家己发布公告已经严重违反着国际规范甲飞行的惯例，而且遮尔大规模干扰国际航路、区域空域的使用，唔插飞安甲民众的权益，严格谴责这款粗残起无空的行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